早起，鸿海创办人郭台铭嘛去金门的太平山参加追思活动，也毋过并无甲侯友宜做伙出现。郭台铭是讲到两岸关系，伊强调讲两岸的交流，政治的基础就是一种国标有利共识。另外，民众党的总统参选人郭文德今仔早起是去台北圆山的中立寺，伊是讲到讲两岸着爱增加交流。 23透早就到城隍庙拜拜祈福，国民党总统参选人侯友宜随后到太平山来参加823战役65周年追思活动，甲总统蔡英文共台，两个人互相点头。侯友宜讲，蔡英文有甲伊讲一声加油。侯友宜是再度向金门的居民来致意。我们非常感佩，也追思当年在金门的金门牺牲奉献奋斗底下。 捍卫了中华民国的安全，守护台湾的家园。另外一边，鸿海创办人郭台铭是到太平山的无妄再举来翕相，随后到金门县议会，不过却拄到民众抗议。他要独立，不是你说了算，今天独立，你说了算。郭台铭无受到影响，再度来讲到两岸关系。诚实面对当年开启两岸交流的对话的政治基础，那就是。 一中各表，9·2共识，接受各方各自表述的立场。甲郭台铭、侯友宜无同款，民众党总统参选人郭文德是选择到台北圆山的中立寺来主张这个两岸爱增加交流。我主张降低两岸的恶意螺旋增加交流对话，优先处理民生议题。我们的立场坚定，但是也保有弹性。 这才是确保和平的途径。对着郭台铭讲，想要来约啉咖啡，郭文德是讲要啉会使，大家拢是朋友，本来就无什么条件，轻松就好。记者欧阳张主甲陈佩瑜，金门台北报道。